大家好，让我们一起来玩妙米找找看，一起来找不同的动物吧。准备好了吗？这里有很多不同的动物，一起来找找看吧。猫 Cat 来，开始吧。3、2、1。猫，猫，猫，你找到了吗？猫 Cat 找得好，我们再来找另一只动物吧。狗 Dog 来，开始吧。3、2、1。狗，狗，狗，你找到了吗？狗， Dog 再见。